Sake 的小朋友们，欢迎你们再一次来到 Sake 的崇拜，好不好？在这时候，让我们一起站立起来，我们一起来敬拜我们的神吧。I'm ready, my BIBLE, and this is what it says to me. It's tell me that I'm never ever alone.I'm learning how J-E-S-U-S came down to us and gave his best. Without a doubt, the best friend you ever know. Our God knows exactly what I need, so I remember this. Let's go! When we ask, he cares. When you sing, he's there. When you knock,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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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God opens up the doorsWhen you ask, he cares. When you seek, he's there. When you knock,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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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God opens up the door. So, 小朋友们，当我们叩门的时候，神就为我们开门哦。Amen. Hallelujah.B-I-B-L-E, and this is what it says to me. It's tell me that I'm never ever alone. I'm learning how J-E-S-U-S came down to us and gave his best. Without a doubt, the best friend you ever know. Our God knows. Our God knows exactly what I need. So I remember this. Let's go!When you ask, he cares. When you see, he's there. When you knock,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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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God opens up the doors. When you ask, he cares. When you see, he's there. When you knock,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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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God opens up the door. When you ask, he cares. When you see, he's there. When you knock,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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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God opens up the door. When you ask, he cares.When you sing, he's there. When you knock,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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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God opens up the door. Our God knows. Our God knows exactly what I need. So I remember this. Yes, let's go. When you ask, he cares. When you sing, he's there.When you knock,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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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God opens up the doors. When you ask, he cares. When you sing, he's there. When you knock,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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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God opens up the doors. 是的，小朋友们，我们要更多的来寻求他。我们寻求我们耶稣的时候，他必会应允我们的祷告。哈利路亚。是的，小朋友们。我们要常常来到神的面前，来亲近他，来亲近我们的耶稣。我们要常常跟我们耶稣说：“主啊，我们爱你。”我们爱你。我们一起说：“主啊，我们爱你。”我们爱你。哈利路亚。温暖又甜蜜，哈利路亚，耶稣我爱你。
赞美你，欢喜跟随你。哈利路亚，耶稣我爱你，每天与你在一起，温暖又甜蜜。哈利路亚，耶稣我爱你，跳舞唱歌赞美你，欢喜跟随你。哈利路亚，哈利路亚，耶稣我爱你，每天与你在一起，温暖又甜蜜。哈利路亚，耶稣我爱你，跳舞唱歌赞美你，欢喜跟随你。赞美赞美你，充满能力，耶稣我爱你。是的，小朋友们，我们常常都要来跟说，跟神说，耶稣我爱你，神我爱你，圣灵我爱你。是的，小朋友们，我们真的要每一天来到神的面前，跟神说，主啊，我们爱你，主，我们求你的爱每一天来充满我们的生命，充满我们的灵，让我们的灵里面充满盼望，充满能力。接下来我们用这首诗歌，我们来继续的敬拜他。哈利路亚，我们的心，我的心如露切木溪水，对主的爱我深深渴慕着，此时此刻爱充满我，耶稣的爱何等宽阔高深，我的心如露切木溪水，对主的爱我深深渴慕着，此时此刻主的爱充满我，耶稣的爱何等美好，求你充满我，求你充满我，用你的爱来塑造我，生命拥有你的样式，求你充满我，求你充满我，祝你的爱来充满我生命，一生爱你跟随到底，我的心，我的心如露切木溪水，对主的爱我深深渴慕着，此时此刻主的爱充满我，爱何等宽阔高深，我的心，我的心如露切木溪水，对主的爱我深深渴慕着，此时此刻主的爱充满我，耶稣的爱何等求你，求你充满我，求你充满我，用你的爱来塑造我，使我生命拥有你的样式，求你，求你充满我，求你充满我，
爱来充满我生命，一生爱你跟随到底，求你求你充满我，求你充满我，用你的爱来塑造我，使我生命拥有你的样式，求你充满我，求你充满我，主你的爱来充满我生命，一生爱你跟随到底。这个时刻，你爱大能降临，使我的脚自由。我放下自己，单单来仰望你，一生活出你荣耀。在这个时刻，在这个时刻。能降临使我得着自由，我放下自己，单单来仰望你，一生活出你荣耀。在这个时刻，在这个时刻，你爱大能降临使我自由，愿意放下，我放下自己，单单来仰望你，一生活出你荣耀，求你，求你充满我，求你充满我，用你的爱。用你的爱来塑造我，使我生命拥有你的样式，求你，求你充满我，求你充满我，祝你的爱来充满我生命，一生爱你跟随到底。主你的爱，主你的爱来充满我生命，一生爱你跟随到底。主你的爱，主你的爱来充满我生命，一生爱你跟随到底。是的，主，我们求你的爱来充满我们的生命。主啊，我们今天我们真的愿意放下我们的自己，我们愿意放下我们自己，更多的来渴慕你，更多的来跟随你。主啊，我们求你的爱永不止息的来充满我们，永不止息的来浇灌我们。主，让我们的生命能够拥有你的样式。主，让我们的生命能够谦卑下来，被耶稣你来塑造。主，我们将今天的敬拜完全的献上给你，求你悦纳我们的敬拜还有祷告，奉耶稣的名祷告祈求，我们一起说阿们。Hi children, it's offering time. Uncle Vincent is so touched and proud of all of you, because every week Uncle Vincent see you saving and generously making your offering unto the Lord. Today let's bring your offering and let us pray. Father, you see the hearts of all the children, that they are so generous. Father, I ask today
that you bless the children. You bless them, Father, abundantly from your throne. You bless the parents, Father. Let the joy of giving be unto the children until they are very old-ish. Lord, we thank you, Father. You bless them generously in Jesus' name. Amen. Hi, children. It's game time. I'm your host, Uncle Vincent. On my right is the men's team. They are known as the bikers team. And on my left is the ladies team. They are known as the beautiful girls team. Today's game is simple. It's called tongue twister. So all they have to do is pronounce the word clearly and accurately. And those who can pronounce it the fastest will be the winner. Are you ready? Yes. So Faith, you will read the first one. Until this portion here. Okay. Are you ready? Okay. Can we have the timer right now? Start as fast as you can. Two toes totally tired. I can think of 16 things on six things too. Selfish, selfish. Mixed biscuits. Private, private, private property. And eggs, grape cakes. Toy boat, toy boat, toy boat. Inchworm itching. Shredded Swiss cheese. Not bad, not bad, but a bit slow. Okay, quite good, quite good. Now is the men's team. Who will represent the men's team? I will go first. You will go first. The one that I choose for you will be this portion. Let's go! And of course, the classic, Peter Piper picked a pack of pickled peppers. Did Peter Piper pick a pack of pickled peppers? If Peter Piper picked a pack of pickled peppers, where the pack of pickled peppers Peter Piper picked? Wow, that's quite fast. They are really zooming. The men's team is in the lead. Now for the second round. I think the first round is won by the men's team. Now we come to the ladies' team. You will repeat exactly what the men's team say. Are you ready, Jacqueline? Not yet. Okay, we give you some time to take a deep breath. Relax. Okay. Let's go. Okay, I try my best. All right. Okay. Go, you have to speed up. I need to speed up. Okay, 1, 2. And of course, the classic, Peter picked a pack of pickled peppers. Did Peter pick... Peter pick a pack of pickled peppers. Where's the pack of pickled peppers? Peter pick. Oh, I hear a lot of packing and picking. So I will now pass to the men's team. They will read the first part where the ladies' team read. Let's go for the men's team. Yeah. Two dots totally tired. I can think of 16 things of 16 things too. Selfish, selfish. Mixed biscuit, pirates, private property, and ape heads, grape cakes. Toy boat, toy boat, toy boat. Each worm itching, shredded cheese. Oh, the men's team, their tongue power is good. So the winner is the men's team. So children, you can enjoy this game at home. See you next week. Shalom.到 GS Star Kids 新新闻 Star News， 你好，我是 Winnie， 马上来看今天的新闻内容。欢迎所有的小朋友来到我们的 GS Star Kids 崇拜，让我们一起来喊我们 GS Star Kids 的口号：一二三 ，GS Star Kids 一次欢迎，永远欢迎！哇，我都听到你们的声音哦。那如果你是第一次来参加我们的崇拜的话，这里有一个 QR code， 你可以扫描，然后呢填写你的个人资料，我们很想认识你。啊，小朋友啊，我好想念啊，好想念啊，想念什么呢？想念我的娃娃？不是，再看看我想念什么？想念我的玩具。
不是，其实哦，我很想念的是看到小朋友的回应信息。哇，小朋友啊，最近你们是不是很忙啊？好久都没有看到你们的回应信息了。你们知道吗？回应信息是非常重要的哦，它可以帮助我们呢想起上个星期那个讲员跟我们分享的神的话。你们还记得上个星期谁讲到啊？哦，我相信呢，有来做这个回应信息的小朋友呢，他们一定是记得哦老师所分享的啊。我们话不多说，我们一起来看小朋友的回应信息。The way up is down. What's that one now?今天的新闻报道到此为止，我们下个星期再见。 Shalom。Hello， 小朋友，欢迎大家来到今天我们要听神的话。那在我们还没有进入信息之前呢，安迪学人要问大家一个问题：小的时候我们在家哦，爸爸妈妈会不会跟我们说，哎，当我们的嘴巴里面哦有很多食物，我们在吃这东西的时候，不要开口讲话。哎，为什么爸爸妈妈会这样子来吩咐我们呢？第一，不雅观。因为呢，当我们嘴巴里面含着很多食物，我们在讲会软软哦这样子的时候，会造成什么呢？第二个的问题会出现，就是讲话含糊不清，别人就听不懂。那还有呢，就是如果我们在家里哦，我们跟弟弟妹妹吵架哦，为什么会吵架呢？是不是因为从话语开始的？我们首先跟他们骂架，妈妈妈妈很生气的，我们就开始会打架。然后有时候哦，我发现到有些小朋友哦，当我们这些大人呢问他们呢，问他们一些问题，你要不要相信耶稣？就这样子扭扭捏捏，扭扭捏捏，又不好好的回答，要还是不要？就是这样子。然后有时候呢，又很紧张哦，紧张要把我们要讲的话讲完。然后我爸爸妈妈还在讲这话，老师还在讲这话的时候，我们就会去打断人家的话哦。那这样下去呢，久而久之呢，别人就不喜欢跟我们讲话了。那小朋友，话呢不在乎我们讲的好不好，而是呢我们讲的话有没有服侍到人，让听的人感觉到被帮助，感觉到被爱，感觉到被接纳。小朋友，原来哦，话语它是一个的服侍哦。那所以今天呢，安迪学人要跟大家讲一个的信息的主题，就是给你一个金苹果。那我们第一段，我们来看话语的服侍。我们来读一处的经文，就是在箴言书25:11，一句话说的何宜，就如金苹果在银网子里。那原来哦，在古代的皇帝哦，他们在宴客的时候呢，那小朋友，国王用的东西，在他的皇宫里面用的东西，不是金子做的啦，就是银子做的。所以呢，这个金苹果呢，它要放在哪里？一定是要放在一个银的一个的盘子里，它不可能放在一个的瓦器，也不可能放在一个的铜的里面嘛。所以银子要配金子，所以这样子的一个的 setting 哦，是合宜的。那意思就是说呢，这一句话它在告诉我们什么呢？就是说我们要在对的场合、对的时间讲对的话，然后呢，我们讲的话呢，还要得体，还要大方。那小朋友，有没有试过在学校哦，老师会告诉你们一句话，什么话呢？就是“祸从口出，病从口入”这句话。那原来哦，都是跟我们的口有关的哦。然后还有呢，一句话就是一句话会让人笑，一句话让人跳，
什么意思呢？哇，你这句话讲出去的时候，哇，大家很开心哦，都会笑。可是有时候你一句话出去哦，哇，听的人就跳脚了哦。所以呢，小朋友，一句话语讲出去的时候呢，马上就会显出我们这一个人和我们的身量。那一句很 careless 很 casual 的一句话呢，会让我们直接和别人本来是看到你，哇，你好像很好很好啊，可是一句不得体的话呢，马上就会让我们降价了哦。所以圣经其实呢，它是十分重视说话的这件事情。所以你看到小朋友，在圣经里面呢，神的话也告诉我们说，我们的人哦，心里面我们所充满的哈，我们的口就会说出来。那我们身边的人哦，就可以透过我们的话语来认识我这一个人。我这个人到底我现在我的生命是一个怎样子的一个的状况？我是一个怎样子的一个人？那小朋友，说话本身呢，其实它是一个艺术来的。来讲到一次，说话是一门艺术，是。那当我们说话讲得合宜、很适当的时候呢，我们讲的话呢，就会让人感觉到很好，感觉到很被建立。要不然呢，一句话哈讲得很不得体，我们在不对的地方讲不对的话。然后呢，哇，有时候我们的话哈，真的好像是一支箭哦，哇，让人哦，真的里面哦，哇，特别是我们对我们的爸爸妈妈的时候，你知道吗？这些不对的话，真的会让我们的父母亲很受伤，很受伤。那有一个基督徒的医生呢，在他的 clinic 里面就来了一个患癌症的一个的 last stage 的一个的病人，所以这个病人来问他的时候说：“医生，我现在是第几期了？”然后这个基督徒的医生就告诉他说：“哦，你现在呢只能够活6个月。”所以这个病人他听了这句话的时候呢，他就很沮丧，他就很忧虑。然后呢，他就问那个医生说：“真的吗？我只能够活6个月吗？”所以那个基督徒医生就回答他说：“是的，可是brother， 6个月呢，其实他很快就可以过去了。”然后过后不久呢，有一个姐妹哈，她就去。同样的医院，他去探望一个也是因为有肝病的一个的弟兄，然后呢，他也跟他的这个亲戚说：“哎，我的有一个亲戚哈，他也是患了这个肝癌啊，也是末后的一期了哦。”然后这个病人哦，他就问他说：“哎，你的这个亲戚哦，得了肝癌的那个人哦，他后来怎么样了啊？”然后那个姐妹她怎么回答？她死掉了了。所以你可以想想看哦，一句同样的东西。可是话语出来的时候啊，给听的人哦，他的感觉哈是很不一样的。所以如果说那个人听到了，哈哈，他死掉了，所以那个病人 get 到的就是，哇，马上就是要死掉了的。所以他会觉得哈，他是很绝望了的，是一个没有盼望了的。那小朋友，如果是说我们讲哈，哎，我们要用神给我们的话语，我们来服侍人呢，那我们要该怎么做？第一，我们要凭爱心说诚实话，就是在以弗所书第4章15节，唯用爱心说诚实话，凡事长进，连与元首基督。意思就是说啊，我们要在爱中说什么呢？说真理。诚实话的意思就是我们要讲真理。那我们的行为还有我们的说话呢，应该要跟我们的圣经的教导呢是要一致的。那小朋友，虽然是用爱心说诚实话啊，很不容易，因为哦，诚实话意思说一定是有真理的教导嘛。那我们讲了过后的时候啊，别人听了过后，哼，他可能会生气你。他可能会跟你说 I don't want to friend you， 他可能会说哈，他不喜欢我们了。可是呢，安迪学人在这里呢，要鼓励你们小朋友，我们不要得罪神，即使是得罪人都好哦，我们也不要假假的哈，跟这个人讲哈，不是诚实的话，我们要很 clear 的，就是说好就是好。不好就是不好，不要模棱两可的，不要讲 OK 啦，可以啦，不累啦。那因为呢，当我们按着真理去说话的时候啊，我们自己本身呢，我们的属灵的生命会成长，我们的身量也会提升，然后呢，我们也跟耶稣有连接哦。那所以当我们用真理去说话的时候呢，可能当下那个人听了过后啊，他不能够接受啊，他很生气啊，他甚至把你shut you out，是不是？可是呢，神的话是有能力的。当我们用神的话语，我们去服侍我们身边的人的时候啊，神的灵会在听的那一个人的里面呢，神会
动工。那今天的第二点呢，就是要给你一个金苹果，就是我们要说造就人的好话，就是在以弗所书第四章二十九节，这里说什么呢？说污秽的言语一句不可出口，只要随时说造就人的好话，叫听见的人得益处。那污秽的话呢，是指什么呢？是指一切很消极的话，负面的话，还有一些咒诅的话，讲出来让人很难过很伤心的话。特别是小朋友，有一些孩子他会用话语去咒骂他的父母亲的。比如说他要求一样东西，他要求爸爸妈妈买一双很贵的鞋子给他，可是爸爸妈妈说不可以了，这双鞋子太贵了，你买另外一双便宜一点。哇，这个小朋友听了很过很生气，他就用话语去咒骂他们的父母亲。所以呢，让爸爸妈妈听到过后，是他有得到益处吗？没有哦，爸爸妈妈里面很难过，他觉得是我满足不到我的孩子的需要，我让我的孩子感觉到很没面子。所以小朋友，真的，我们的话语出来，特别是对我们的家人，那这里说污秽的话，就是让听的人感觉到很不好。那圣经这里讲的这个污秽是指什么呢？指我们的心灵的污染。原来这些话语它会 pollute 我们的 mind 的哦。这个 pollution 来自什么呢？来自负面的话，而且呢，它会 pollute 我们的心。记得吗？刚才安迪学人说的，我们的心如果是 pollute 得了的话呢，我们讲出来的话呢，它一样的，它也是 pollution 来的。所以呢，小朋友记住哦，我们不要在生气的时候，我们不被满足的时候呢，我们就乱讲话。因为话语一讲出去了过后，是它是说不回来的。我们到时候后悔都好也是没有用的。特别是如果说我们的话语不适当的话语一讲出去呢，造成的那个伤害我们要讲很多次的对不起，然后呢，我们还要很多很多的道歉，我们才能够把这一个的关系给修补回来。那我们要做什么呢？那圣经在这里说，我们要说造就人。造就人的意思就是说，好像你在建房子，房子呢还需要打桩嘛，对不对？原来造就人的意思就是说，我们要在人的生命里面打桩。打桩是要靠什么呢？靠神的话，然后要靠正面的话，然后叫听见的人得益处的意思就是说，让听到的人他蒙恩惠。那送你一个金苹果，第三点是什么呢？就是我们要常常说感谢的话，就是在以弗所书第五章第四节，淫词妄语和嬉笑的话都不相宜，总要说感谢的话。那原来淫词它在它的原文里面，它指一切跟道德很敏感的，都会是让人感觉到哎呦很害羞，这一些呢都是淫词，是有色的笑话。比如说你在学校你可能会听到的，最近我的儿子还跟我讲，他说妈咪你知道吗，原来Cartoon Network、Nickelodeon 这些你们家里都有看的，是不是？他们现在在这个卡顿的节目的里面，他们在推广什么节目你知道吗？他们说他们是鼓励小朋友你是同性恋的是 OK 的，你变成你变性，就是你本来是个男生，你要变成一个女生，或者是你是个女生，你要变成一个的男生，他说都是 OK 的。那这些淫词呢，他包括是他讲的话呢，是给人是带着不好的，有颜色的，所以会真的是会在那个我们的道德的这个里面会觉得我们的道德越来越没落了。所以呢，还有一个，他是讲到妄语，妄语就是讲一个人喝醉酒了的时候他乱讲话。所以一个喝醉酒的人，有没有看过家里的人喝醉酒喝醉酒的时候，他走路都歪来歪去的，是不是？那会一直告诉你我没有醉，我没有醉，然后继续喝酒的。那所以呢，喝醉酒的人他讲的话呢是没有意义的叫人听的也是没有得到益处。而且呢，喝醉酒的人没有发现他有一个特点，
就是他一直重复讲一样的话，一直告诉你他明明是醉了嘛，对不对？他会告诉你说我没醉没醉，我很清醒，来拿酒来啊，就是这样子。然后你跟他讲什么啊，我告诉你，他醒了过来过后，他会告诉你，嘿，我昨天晚上我发生什么事啊，他完全都不记得了。所以呢，这些妄语和讲出来哈，让听的人没有得到益处，哎，还要去帮他嘞，乱走路，又怕他跌倒，又怕他给车撞到，又怕他受伤，又怕他回不了家。所以呢，真的是这种话语哈，是给人带来什么呢？很多的麻烦。还有一个，他讲到戏笑的话，戏笑的话，原来呢，他是指什么呢？他说哈，聪明人呢、啊，他口中那种很无聊的话，就是哈，生啊就要去讲的。For the sake of saying something, you say something. 然后呢，这些话哈，就是会拿来拿人家的外形啊，染人家的外表啊，甚至拿人家的那一个的身材啊，拿来开玩笑啊。小朋友，在我们沙基里面呢，就发生了一件事情，就是呢，有一次呢，我们的实体崇拜呢，就来了一个新朋友，他是一个男生，然后他穿的衣服呢，就好像是平常家里穿的那一个的衣服，他穿着一件的 T 恤，然后一件的短裤，然后他这件短裤哈，他的那一个的塑胶可能是有点松了，所以当他一坐下去的时候，他的裤子就往下，然后你就会看到他的那一个的骨沟 ，OK。可是呢，坐在他后面的是一个的女生，她看到了过后就觉得好害羞哦，然后他就跟他隔壁的那个女生就讲，咦，你看，有这样子哦，然后可是他看看一下哈，他看不下去了，然后他就来找我，他说 ：“Auntie Sharon， 你看哦，那个男生哦，你看他裤子穿到这样子，你叫他穿好一点可以吗？”然后我就说：“哦，是这样子 ，OK。”然后我就走过去，我就跟这个小男生说：“我说阿 boy， 你是第一次来我们的教会是不是？很好，我们很欢迎你。把喽，你来教会哦，老师要鼓励你，下一次你来的时候哦，你穿好看一点，你穿 smart 的啊，因为呢你长得这么可爱，其实他是有点不拉不拉的啦 ，OK。可是呢我说你是。”其实你长得很帅，你长得那么好看，你不要穿拖鞋，你穿球鞋，然后你穿有袖的衣服，这件衣服你留在家里穿，你平常出街你穿美美的是不是？他讲是，那你就穿美美。所以呢，他下个礼拜来的时候，他真的穿到很 smart 哦。所以呢，有时候我们会拿人家的外表、他的穿着，或者是他的身形我们会拿来开玩笑。这些话其实都不要，我们都不要讲。那小朋友，我们可以说什么呢？我们要说感谢的话，意思就是说我们常常口中要挂着，就是感谢神的恩典，感谢神的带领，感谢神的医治，感谢神的保守，感谢神的供应，我们凡事感谢神。那感谢神的话呢，能够造就人了，就是能够让听的人呢，他被激励我，因为这个神迹你所说的感恩，你的见证呢，会让听的人他会觉得哇，这个神迹发生在你的身上，我相信他也一定会发生在我的身上，所以呢，别人的生命就会被激励。所以呢，就是要人生命成长呢，我们就是要常常说感谢神的话。那我们既然我们要说，当然我们自己也很喜欢听嘛，对不对？如果是我们身边的人常常告诉我们，用那些话语来建立我们的生命我们听到了过后，我们会怎么样？我们的生命一样的，我们也是会被建造，也会被鼓励到。所以小朋友，一个人如果他是常常存着感恩的心呢，他无论去到什么地方他看到就算是很塞车都好，他都会讲 It's OK， 我们可以在车里敬拜祷告神。他不会说哇啦啦啦啦，就讲了一大堆的东西，或者是去到一个的 restaurant 我给你家插队了过后哇，如果是换着可能是我啊，我可能会讲哎呀，不搞错啊，你插队的你。可是如果是一个心里面的凡事感恩的人，他说他可能会想到说不用紧了，可能这个人还比我更饿，给他让给他先呢，这样子。所以呢，小朋友，凡是感恩的人他就不会跟身边很多的事情来计较的，然后呢，我不会骄傲。那要知道呢，就是我们所拥有的一切呢，都是神给我们的恩典。We have nothing to boast。就算是你的考试考到很好，好像最近我的儿子，他
他考他的巴哈萨嘛，然后上个拜师下午的时候，他的 result 出来了哦。记得他 fail 他的 SBM 的巴哈萨，所以这次呢，他要考 IGCSE 的巴哈萨。然后呢，上个拜师下午的时候，他的 result 出来，他其实他很紧张，因为如果他这一科他不拿到 credit 的话，他就不可以进大学。那我就跟他说，你不要问我啊，你不要每次叫我为你祷告。我说你要自己向神祷告，你还没有看到你的成绩出来是不是？可是你可以说，感谢神，神啊，我宣告我可以进到我要进的大学。你跟神祷告说，神啊， what I need is just a credit。所以呢，他祷告，他感谢神，结果那个 result 出来的时候，他的 result 是 A plus 哦，他考到92分，我都不能够相信。所以我就跟我的儿子说，你看，当你还没有看到事情的发生，你先去感谢神。所以呢，你看到因着你有这个感恩的心哦，神迹就发生了。所以小朋友呢，我们要常常正面呢去领受别人给我们的劝告，老师或者是爸爸妈妈给我们意见呢，给我们建议的时候啊，不要觉得爸爸妈妈啊或者是老师是针对你的，要知道哦，这个是给你一个的金苹果，是对我们好的，我们不要扭曲别人的意思，不要把它变成香蕉。变成香蕉是什么呢？就是把别人给我们的好意呢，我们把它误解了，然后我们心里面想的，我们口里就会出来，出来的就会变成什么呢？就变成那个的弹珠。意思就是说呢，我们会用我们的话语来反击或者是来攻击我们身边的人。那我们也会跟我们身边的人讲坏话，你看啊，你看啊，你这么这个弹珠啊，就是一直射给很多人。小朋友，如果现在你的爸爸妈妈是在你的身边，安迪学人在这里呢要鼓励你们，你们现在走过去，你给他们一个金苹果。那意思是说什么呢？意思就是说，你们现在走过去跟你的爸爸妈妈讲感谢和赞美祝福的话。所以呢，当我们在用这首诗歌我们来回应我们的神的时候，你们就用这一个的时间，你们去给你们的爸爸妈妈一个金苹果。金苹果就是给他们你的话语的祝福。我相信当你的爸爸妈妈领受到你的金苹果的时候呢，他们一定会给回你金苹果的，好不好？这个时候呢，我们就一起开始行动。是的，小朋友们，现在我们就用这首诗歌来回应我们的神哦。I wanna do right, I wanna do right, wanna do what's right. I'm gonna give you all of my life. I put my trust in you, Jesus, and you show me.Show me how to do right. I wanna do right. I wanna do right. Wanna do what's right. I'm gonna give you all of my life. I put my trust in you, Jesus. And you show me. Show me how to do right. Hey, hey. Hey, hey. Every word I say. Ooh, ooh. I want to be like you.Oh my, my, every day goes by. I wanna be more like you. I wanna be more like you. I wanna do right, wanna do what's right. I'm gonna give you all of my life. I put my trust in you, Jesus. And you show me how to do right.Like you, oh my my, every day goes by. I wanna be more like you. I want to be more like you. I want to be more like you.
小朋友有没有发现到，当我们给我们的爸爸妈妈、我们的家人金苹果的时候，你也领受金苹果的时候，我们的里面是不是感觉到很开心、很喜乐？是的，我们要天天这样做。所以安迪学院在这里要鼓励你们呢，我们无论是在我们的学校、在我们的家，甚至你们来到实体崇拜的时候呢，你见到我们的儿童教会的老师、见到你的组长，或者是见到你的朋友呢，我们常常要记得、给他们金苹果。然后呢，我们要说感谢和赞美的话，我们不要扭曲别人的意思，不要把 apple 变成 banana 再变成 marble ball。 OK， 记得就算是可能你会误解，那如果你觉得可能对方是误解你，误解别人的意思，或者是别人误解你的意思的话，我们可以沟通，我们可以给对方知道，其实我给你的是什么呢？金苹果。所以今天安迪学人在这里要给大家一个金苹果，你们真的很棒，所以鼓励你们做回应信息。所以我们今天呢，安迪学人在这里了，要为你们大家来做一个的祝福祷告。好，你们预备好了吗？每一个人在家的有闭上你们的眼睛，张开你们的双手，安迪学人要为你们来做祝福祷告。亲爱的主耶稣，我们感谢赞美你，你说一句合宜的话就好像金苹果在一个的银的网子里。神啊，你帮助我们所有的孩子们，他们有聪明智慧，他们懂得在对的地方、对的时间，他们会说合宜的话，而且他们的话语呢，常常都是带着赞美、感恩还有祝谢的话。祝福我们的每一个的孩子都懂得给人金苹果，他们也懂得从身边的人领受很多很多的金苹果。主啊，当我们每一次都是用感恩和赞美的话，我们来彼此鼓励和彼此建立的时候，神啊，这个的每一个的孩子的生命将会充满许多神你的能力，充满神你的喜乐。神啊，祝福我们这里的每一个的孩子，让他们真的是跟着神你的话语来走，而且神你赏赐给他们有聪明智慧，无论是在他们学校的学习，他们在家里的跟家人的关系，都有神你的恩典祝福他们每一个人。我们这样子的感恩祷告是奉靠主耶稣得胜的名求的。来，小朋友，我们一起说阿们。好，我们今天的崇拜就到这里结束了，愿神祝福大家，我们下个星期再见，拜拜。 Hello 小朋友，今天我们的回应信息是要来做一粒金苹果。要预备的材料非常的简单，就是剪出一条接近金色的纸条，还有一张接近褐色的小纸条，再来一张像叶子形状的纸，然后用 glue 像我这样做。小朋友，我们可以把我们做的这粒金苹果送给我们想要鼓励和赞美的人。当我们送出去的时候，我们可以用言语来表达我们对他们的感恩和赞美。这粒金苹果手工是不是很简单呀？我们完成后就可以拍一张照，然后寄到 gstarkid@gmail.com。 期待看到小朋友们的作品哦，我们下次再见，拜拜。今天的崇拜到这里就结束了，在结束之前呢，老师要请大家呢做三件事。第一件事情呢，就是你们要 subscribe 我们的 GA611TV， 然后开启小铃铛。第二件事情呢，就是要 like 给我们多多的赞。第三件事情就是要把我们的 video share 给你身边的朋友，还有你的同学们。愿神祝福你们，我们下次再见，拜拜。